疼不疼？你不生气就不疼。还是我不想吃。啊啊！那你先答应我，你不生气，我就给你看。嗯。好，不生气。你看，不疼了。哎，苏宁哥，你别生气了，我答应你。 我以后不会再骗你了，你笑一个嘛，嘿嘿。嗯，苏宁哥，苏宁哥，啊，苏宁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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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我还没吃完呢，不好了。四年哥，你怕痒是吧？你就怕，我激起来了，你怕痒，怕痒。 你手上没有抖啊？我手上倒过去没有抖。说一句情话，直击他的内心。没关系，以后我的抖就是你的。 你还是自己留着吧。苏宁哥，你吃爆米花吗？不吃。 看电影，别说话。